现在正是我们苗栗吃蟹的季节，这新鲜制作的蟹黄酱，你确定不来一点吗？现在为了让大家都能吃到我们苗栗的蟹黄酱，买3罐送3罐。我们都是选用散养的大青蟹，渔民捕捞后直接现做，选用鲜活母蟹，10斤母蟹才能掏出这一罐蟹黄，再经过小火熬制，去除了腥味，只保留了蟹黄的营养和美味，用来配米饭和面条，真的很好吃，很下饭。我们苗栗人顿顿都要吃，喜欢的朋友抓紧时间下单吧。吃螃蟹的男人女人注意了，蟹黄酱厂家做活动，不要自己去买螃蟹啦，又贵又费力。我们家的蟹黄酱精选7月份的母蟹，活蟹现取，5斤的母蟹只取1斤蟹黄，熬制出来的蟹黄酱色泽金红，口感极佳，一口下去满满的都是蟹黄，深受人们喜爱。而且蟹黄中含丰富的蛋白质、微量元素，特别适合中老年人食用，保证买到手的和视频里的一模一样。老话说家财万贯不如蟹黄拌饭，很多人30岁都还没吃过正宗的蟹黄酱，真的很可惜。如果有条件，我建议你尝尝我家的蟹黄。